现代台语版圣经罗马书第12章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因为上帝的怜悯，我肯定着将家己的身躯献予上帝做活我的祭，是圣洁伊所欢喜的。这是恁合宜的敬拜。毋通互世俗同化，颠倒着互上帝甲恁改造，心智得到更新，互恁通辨别什么是上帝所欢喜、看做好、佮完全的旨意。靠上帝互我的恩赐，我对恁逐个人讲，毋通将家己看伤悬，着照上帝赐予恁逐个人信心的分量，心中评价家己。亲像一个身躯有真侪肢体，逐个肢体各有无相同的功能。虽然咱有真侪人，毋过伫基督是一体，互相做肢体。照上帝赐予咱的恩典，咱逐个人有得到无相同的恩赐。宣讲信息的人着符合信心宣讲，服侍的人着专心服侍，教导的人着专心教导，劝勉的人着专心劝勉，真济的人着慷慨，领导的人着热诚，做主善的人着甘心乐意，听着诚心实意，着万分歹坚持好，着用兄弟爱互相相听，着真心相敬重，毋通变单，甚至着热诚继续服侍主，着肯仰望来欢喜，着忍受患难，着不时祈祷，着帮助恁中间散车的信徒，着好款待出外人，着祝福迫害恁的人，着祝福毋通咒诅，着甲欢喜的人做伙欢喜，甲哀哭的人做伙哀哭，着同心合意，毋通骄傲，着做并肩的人的同伴，毋通自作聪明，毋通用歹报歹，着做正人看做好的事，着尽所话甲正人和睦相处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毋通为着家己抱怨，宁可互上帝替恁受气，因为圣经有记载，主讲：伸冤在伫我，我会报应。毋过圣经嘛有记载，你的对敌若枵，着互伊食；喙焦着互伊啉，因为你安尼做，哪准将跌倒的火炭贴伫伊的头壳顶，互伊面红，才会通见笑。所以毋通互歹赢过恁，着用好较赢歹。